当时娶爱德华二子，舞动人生奇迹，栽植了春天的香气，为他人添置了绿谱，为自己开启了更远的路。爱赞幸福了自己，快乐了他人，炽热了冬雪，清爽了夏凉，爱着多了满足，少了挑剔，多了纯良朴实，失了勾心斗角，加了美好如花，丢了凋零飘摇，爱着万物之灵，心系着家，爱着人生百态，正装向前，一句爱的真言，动容了万千星辉，一次爱的行动，熟染了雾霾天，爱用着最美的时光，流淌最美的语言，时时刻刻伴随人生左右，柔软了内心的一境荒凉，让一窗阳光红艳。当匆匆那年夏天而过，日复一日公事般，平淡了水波，无味加深倦怠，有些心如止水。当一句温润的爱，让秋冬填补了空白，这一缕袅娜阳光，轻轻的流泻指尖，是如春的暖，是爱的相伴，无声胜有声，便是最美的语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